来自中央大学的欧恩颖，然后然后今天要带来这首歌是 Stevie Wonder 的 Isn't She Lovely， 然后想跟大家先分享一下这首歌的故事。就是他的故事就是Stevie Wonder 他其实是一个就是黑人盲人歌手嘛，然后但是他这首歌就是我觉得很特别，因为他的歌词就是他的歌词就在写说就是他在生他第一个女儿的时候，然后他听到他女儿的哭声，他就觉得这个世界就是很美好，他女儿很可爱这样。对，就是一个明明就看不到人，可是他却就是感受如此的喜悦。对，然后是一首很开心的歌，希望大家会喜欢。对，然后今天来比赛应该是最后一次了啦，然后就是感觉还蛮奇特的，因为3年前主办不插电的时候，那时候其中一位评审刚好是参赛者，现在已经成为了评审，觉得有一种物换星移的感觉。对，然后好，所以希望这首歌今天这首歌大家会喜欢，谢谢。评审太嗨，不好意思，就那个太紧张，再给我一次机会，谢谢。好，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来喽，来喽。Given life to one, but isn't she lovely?